上次拉9摊子去广东的清远，一个都没有坏，所以说今天我准备拉一车玻璃去四川泸州的古宁县，谁知道货装好还没出发了，意外就已经发生了。哎呀，完蛋了，还没出发就坏一张了。这一车从广东佛山拉到四川德阳广汉的铝合金材料，马上快到达卸货目的地了。昨天下午已经提前给这边的收货人联系好了，他们下午1点钟上班，我过去吃完中午饭，他们就可以直接给我卸货了。车子也停好了，现在把雨布解了，准备开始干活。这次用这个绳子盖雨布没有对，那篷布磨烂了好多，应该是用那个绷带的，因为这个绳子它有那个螺纹，一拉的话它就把那个雨布磨烂了。这个位置烂的是最厉害的，哇，这么长一个口子，真的，我感觉都快报废了，但是补一下又还能用，将就吧，实在漏了再说。现在所有的雨布都已经弄好了，他们这边也已经在开始卸货了。这个铝合金材料好多都是拿来和玻璃一起加工做成窗户的，因为德阳广汉这边的玻璃厂家也是特别的多。说来还挺巧的，我就在这个位置接了一个拉玻璃的活，也是在这个附近装。现在所有的货都已经卸完了，因为这个货要明天才能装，所以现在我把车子开回谢老板停车场那里，因为2个地方是挨着的，只有10几公里，而且这个京昆高速这一段是不收过路费的。朋友们，现在我的车子已经开回来停到谢老板这里了。现在这个天气是越来越热了，今天我准备给我的车子装个驻车空调。今天我选的是这个卡尔库顶置一体式驻车空调，颜色我选的是白色，因为我这个车子的颜色还是挺配的。空调已经装好打开了，给这个手机也已经连接好了。现在这个温度是16度，有点凉，咱们给它调高一点。平头哥，您好，主人。20度。好的，空调温度已设定为20度。它这个语音控制功能真的非常好用，虽然说咱们有这个遥控器，有可能咱们放在这个位置了，咱们正在卧棚里面睡觉了，遥控器又不好找，这个时候咱们只需要喊它一声就可以控制这个空调。这个卡尔库的驻车空调还带1氧化碳检测功能，尤其是咱们冬天开采暖，很容易1氧化碳中毒。但是有了这个卡尔库的驻车空调，当发现咱们1氧化碳超标的时候，它就会发出滴滴滴的报警声，提醒咱们开窗通风，安全第一啊！现在的时间来到了第2天的早上，咱们直接出发去装货的地方。从谢老板的停车场过去只有几公里的路程，连高速都不用走，直接走国道，过几个红绿灯就可以到了。这会儿我的车子已经行驶到他们工厂里面了。在这里碰到我们老乡啊，他经常拉玻璃，他这个容不容易坏啊？还可以，还可以，挺容易坏的，还是要踩刹车，刹车不能踩急刹车，不能踩急刹车。对对对。我开车稳一点就可以了。我感觉有点害怕呀，怎么？不用怕，不用怕，放心大胆的拉。说不怕肯定是假的，因为这个货比我上次拉的陶瓷还要容易坏，而且他们说这个易碎物品连保险都买不了，所以说必须得小心谨慎。这个玻璃也是他们提前用架子码好的，用插头直接插上去就行了，所以说装货速度这一块也是非常的快。现在所有的玻璃都已经全部装完了，一共是18个托盘，接下来就开始固定哦。之前我拉陶瓷都是工厂的师傅帮我固定的，但是拉这个玻璃不一样，全程都得自己动手，而且拉玻璃对于我来说没有任何经验。不过他们给我说这个玻璃还是挺结实的，是中空钢化玻璃，质量这一块非常的好。有了他们这句话我就放心了。顶这个绳子的时候力道还是要稍微大一点，毕竟它比较结实嘛，不容易坏。谁知道我劲还没有使多大，就听见对面啪嚓一声，完了，这还没出发了，玻璃就碎了。哎呀，完蛋了，还没出发就坏一张了。刚才他们跟我说就打紧一点没问题，我一来，砰一声，直接坏了这个。我是有点搞不懂，你看这块玻璃高出来这么多，就单单这就1块。刚才那个玻璃是连着这么厚一片，都是那么大的，这个都没有烂，那个居然坏了，真的，我是百思不得其解呀，真的是没有想到呀，还没出工厂了就已经坏了一张了。现在用叉车把这一托盘全部插下去，然后再把这张坏的给它挑出来放到边上去，最后让工人师傅打包好之后重新给它装上车子上去，这张坏的就只能下次再给他们补过去了，搞得我都有点害怕了。现在把这些捆得太紧了，给它松一点，要不然到时候估计一边走一边坏呀，真的着不住呀。哇，又在响，真的哦。现在我严重怀疑刚才那张玻璃就是我紧绳子的时候力度太大了，玻璃承受不了那么大的力量，直接就烂了。所以说现在我重新给它调节一下绳子的张紧度，免得再次出现这样的问题。现在所有的绳子该调整的都已经全部调整了。说实话，第一次拉这个玻璃就遇到这样的问题，真的还没出发呢就坏了一张，你说谁心里面他也害怕，真的。
我真的是不知道这个到底力度多大才合适，太松嘛又怕路上跑起来不稳当，因为它这个东西都没有挨着的，就是单独，每个都是单独的，你们看吧，都是单独的，所以说还是要捆紧一点。你说不捆紧一点，我又怕它往前跑，捆太紧了又怕它坏，真的。哎呀，现在直接出发吧。这车货是拉到四川泸州古宁去的，路程也不远，反正路上慢慢走，慢慢检查吧。朋友们，祝我一路平安吧。